热吃吧，先吃恭候吧。齐齐哈尔的恭候老好吃了，来尝尝杭州的恭候味道如何？它这筋还咯吱咯吱的，不得不说他家的调料做的真的可以啊。3天嘛，他就有包一个消息啊。我真的太爱烧烤了。先吃他家的招牌，刚才老板说一定要趁热吃。对，这个是牛腱心，这个趁热吃。吃起来又嫩又有嚼劲。接下来吃我最期待的，你们爱吃菠萝吗？这里有菠萝肉哎。